如果说哈，我们以后再投很大的工来重修这个石库的时候，是不是说除了旅游之外，我们还能够有别的附带价值，对不对？那么比如说放那些比较不容易移动的物种啊，比如螺类了，好、啊、吃那个青苔的一些螺类啦、鱼类啦，我觉得这个是向我们提出的一个新的课题。